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小象说生活，每天分享实用的生活小妙招。生姜呢是每个家庭必不可少的调味料，平时呢遇到超市打折的时候，可能会多买一些回家。不过生姜呢要怎么保存才不容易坏，保存的时间更长呢？今天我就跟大家分享2个小妙招，简单又实用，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吧。第一呢，保存没有切面的生姜，方法非常简单，我们在盆子里面放一些泥土，大家都知道，生姜呢长在土里，把生姜放在里面。这样呢，生姜多久都不会坏掉。我们喷一些水在盆里，保持泥土的湿润，直接给它放到阴凉干燥的地方储存就可以啦。第二呢，切开的生姜容易干瘪长毛，我们呢用保鲜膜把切面给它包起来。包好之后呢，给它放到冰箱里面，也可以保存5到7天，不会坏哦。好了，这个保存生姜不干瘪不发霉的小妙招，大家也赶紧试试吧。可以把这个视频呢转发分享出去，让更多的人学到用到。我们每天都有实用的生活小妙招分享，喜欢的话就点赞加关注。我们下一次再见，拜拜。